这张位置在国中校园内的青蛙树龄已经有九十年。当初伊并不是新中伫遮，是因为学校要迁校，就说来到目前这个位置。就过来是八十年左右才过来啊。我们正式移迁校过来是83年呐、啊。移植大树木，你就先一定要断根，然后要复根，然后要养根，让它生根，生根以后再搬过来。讲到过去，这张树外点点滴滴，当时的学校主任阿个记得非常清楚。那是一年外前，老青阿树得着禾根病，因为病情严重，加上经费有限，老树救不回来，大家嘛非常不甘，很伤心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陪伴我们那么多年，他突然老是染禾根病，以后会很想念他。然后在大树底下乘凉聊天哦。那对这棵老榕树也有相当深厚的感情、哦、我们遗憾归遗憾，我们不舍归不舍了、哦、我们还是要祝福他一路好走啊。因为老树带给大家很多回忆，好好嘛带着学生以读书和办房子贷的方式感谢老树给他们的快乐。不再相见并不能一定等于忘记，只因我已将你的精神揉进我的心里。那生命总是有终点啊，那我们虽然非常的不舍，但是也希望借着这个老树的这个整个生命的这个故事，让孩子可以去体会啊一个生命的开始跟终止，让这个老树的精神呢能够永远的传承下去。所有的依依不舍都在学生所念的诗里面，老树不管是生还是死，都是最有教育意义的生命教材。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。